哦，请大家动动小指头啊！看完影片就帮贤爸多订阅啊！订阅的部分就是按这里、啊、哦。大有钓组的升级版啊，然后大有钩一号啦哦，跟八色的珠子都上架的啦哦。那有需要的钓友、哦、再上来看一下啦哦。常常出去钓都会遇到很多钓友说那个 LINE 的 QR code 要放到影片上面，让他们加贤爸的 LINE 哦。那放上来了啦哦。那邮局寄送的部分运费一律就40，那有需要再加了。哦，很多钓友其实他喜欢用这种金色的钩子啊。哦，啊，其实这边的、就是，哦，因为贤爸太喜欢钓这种鱼哦，所以找不到我喜欢的钩子啊。哦，那其实市面上穿珠钩子要穿珠其实都不容易啦。啊，你找到可以穿得过去，其实它可能钩骨都太细哦。哦，你的骨拢伤油，啊，结果骨伤油，然后缺点就是搞我做个地哩哦。哦，啊，第一就是骨尖伤低，哦，啊，骨柄伤大，哦，所以这拢是市所无适合用来钓竹啊的原因哦。哦，啊，所以就去开发一支哦。哦，这支就是先包去开发一支哦。哦，专为钓珠钩钓法啦，哦，金珠钓法的钓饵设计的钩子啊。啊，这支的优点就是。哦，伊个钩骨足粗啦，哦粗骨嘞，哦啊钩尖介长，哦啊钩柄较细，哦啊咱就来示范一下，哦一般成竹个部分，哦啊同款个钩啊，哦咱家个家镀金个，哦因为市面上足侪人需要金钩啊，但金钩啊市面上吹，哦嘛无一定是足有适合个，啊刚好成竹啊，哦嘛无一定，哦所以咱就去找金个来，哦啊来试看卖下。哦，咱去解镀金的吼，嗯，好、哦，这真高。哦，啊，咱摕特选金珠啦吼、哦，这袂特选啦。好、哦，你看，哦，都看甲洞入面，我小可练一下就过啊吼、哦，有无？安尼是毋是真理想？哦，咱要爱的就是这啦，因为你无这吼，当时啊吼，你要变一波吼，无好用，吼、哦，你看，吼、哦、啊有足济，就是咱，比如讲咱足济，就是咧撑的时阵吼，有当时啊股柄伤大，所以你撑袂住，主要就像安尼憋气，哦，啊你撑咧，吼、哦，小练一下过吼，无吧，吼、哦、是毋真真简单，哦，咱的大咬珠，啊、哦、大咬珠吼。哦就大有主啦吼，这足侪人问足久啊，但是为虾米一直无爱摕出来卖吼？就是因为你钩啊根本就撑袂过，撑袂过你会找我，我咧问讲啊这边怎处理，啊这就是歹处理，所以我一直无爱造成这个困扰吼。啊，即马有哦有大有钩出来以后，安尼就无这個问题啊，所以这个都虾皮上架啦，大有主的本来我从来看。同款啊，吼、哦，再空一只嘛，吼、哦，空一只，吼、哦，这做好撑的啦，你看，安尼就过啊吼，这无难啦吼，吼、哦，啊恁若爱 DIY， 恁就拢买这小零件当去 DIY 啦，这撑的就过啊，吼、哦，这就是为什么要设计这支钩啊，互大家用咯，吼、哦，啊，过来，吼、哦，换乌的啦，吼，大家过一下，爱耍金的你就摕金的啦，啊，你也爱耍，吼、哦。看我同款拢算乌的吼，就摕乌的吼，拢会使啦吼，就是大有钩吼，同款。好，小练一下过啊吼，好吧，你看，吼真好撑啊，好，搁示范一届啊。哦，啊看你爱安怎算的吼。哦，你看，啊，这样是不是就很方便？那这个钩子它又坚固又牢靠，它又不会直，那钓到鱼，哦，跑鱼的几率就不高了啦。哦，好啊，即卖有不啦熟啦，你看，哦，有帮大家穿这市面上较有人咧钓的啦，吼、哦，像金黄色的啦，吼，啊，粉红色的啦，吼，哦，粉色系的，哦，啊，嘛有人钓乌色的啦，
哦，啊，红珠啊，红珠啊，市面上就是金的，哦，红的，这市面上上侪哦，红的，哦，啊，嘛人钓橘色的哦，安尼，哦，甚至嘛有钓白色的，哦，这是钓珠啊的钓法上基本的，就是这几小块有人在钓啦。啊，当然恁若够还有其他的想要的啊，可以建议啊，我可以来找哈。五花卡缝线啊，然后钩子的部分哦，这五行把它的规定啊，是这样，钩子的部分啊，哦，啊线大概，哦线的部分啊，哦，这些区域，哦大概十七八公分啊比较好绑啊，就十七八公分比较好绑哦，啊钩的部分哦，就是单钩先绑嘛。单钩先绑，哦，啊，这单钩应该大家拢会晓绑啦，啊，我绑就是安尼吼，哦，安尼就好啊吼，哦，单钩的绑法哈，哦，安尼得了，单钩，哦啊，五连钩就是五钩啦，哦，啊大六钩，哦，啊来母线的部分呢，哦？拢同款五号哦，无线的部分只，好，啊八字环，八字环，八字环先绑，啊，你家己用你习惯的方式啦，应该是拢会使，我是拢，就大概这样，哦，安尼就好啊，八字环的部分。啊，长度怎么取哦？哦，长度就是大概这样了。哦，长度怎么取五？五连钩要多长哦？哦，母线长度的部分就是，哦，我全部拢取26公板的哦，一、二、三、四，哦，安尼就五钩啦哈，五钩。我后壁爱量差不多，啊，差不多到四十啊吼，啊，差不多四十才拄好啦，大概四十啦，吼，这样，哦，那母线就取好了，对不对？好，过来，我要开始拔啊，哦，哦，啊，我们刚量的嘛，26，哦，间距就是一只，哦，一只，哦，啊，高啊，哦。这个就注意看一下，这个之前教过的啦哦，哦重叠啦哦，钩子跟八字碗同向哦，安尼，哦，啊，先绕一圈啦哦，夹过来就好了，绕一圈，哦，啊，绑就绑双八，所以转两圈哦，转两圈，转两圈啦哦，哦啊母线这较长哦，这个溜溜溜溜到尾啊才出来哦。从下面往上穿上来，哦，啊拉出来，哦，啊另外直线的部分在这里对不对？直线在这里，哦，嘛是对一家能改，哦，哦啊这个取要按的是吧？这样，这样就一个双八啦吼，哦，啊那一支就好啊，哦，啊一支好，这就收掉吼，收掉，哦，忙收到大哦，有人就会吐出来哦，哦，你就等下揪者，哦，这样就一勾了。哦，这样就够了哈，这样，完了，哦，那就是高哈，啊，这是高同款哦，同款26点的哈，啊，
就是了，等下阿狗我摕开，同款安尼。啊，长度我就是抓差不多手啦，哦，手的长度，哦，你迄等下剥开会搁较长小块，大概十公分，嗯，同款，哦，上面绕一圈都来叠上来，哦，啊，转两圈，哦，双八，哦，转两圈，哦，安尼，哦，啊，同款嘛，网线，哦，较长的迄头，哦，对个较撑起来，哦，游出来，哦，啊，直线的部分对个较撑起来，啊，游起来，哦，安尼。啊，这样第二个就好了哦。嗯，右嘴，啊，第二记好啊，哦，不难了。第二记，啊，来过来，继续嘛，第三记来，同款26哈，第三记，同款哦，哦，来来哦，绕上来，绕上来，啊，转两圈，哦，啊，同款母线哦。叠上来，哦，啊，直线把你叠卡撑起来哦，哦，安尼，安尼个一支啊，安尼个一支啊，哦，规撮板啊，拢看啦吼，哦，下一支是搁同款哦，反正这都简单的啦，这安尼就作用啊哦，叠上来。啊，转两圈啦吼，同款吼，啊，母线底下较撑开，啊，直线嘛底下较撑开，来，好，这嘛是个老小块啦，老个长小块无紧哦，那个不影响。啊，这个节比较小啦，所以鱼啊咧少的时阵哦，戒心较比较悬哦。再来，同款哦。两公，啊，母线同款设计哦。啊，直线个别给它撑起来。安尼好啊。啊，那个高了百个啦，我怕别针。别针的部分啦，别针，同款哦。哦，你家己有，你家己拍家己方式拢无要紧啦，反正拍个条就好啦。安尼好啊，哦，那就好了哦，整组就好了。哦，五连钩，哦，我啊拍好了就是同款嘛，哦。绑好了就是固定纸板嘛，哦，啊，纸板就是对别针上的较高开始啦吼，对遮，哦，对别针的上的上尾高，哦，开始高起来，哦，纸板哦，咩啊起哩哦，哦，别针这头上底高先起哩啦吼，哦，底高，来去，哦，第二高。第三高，四高啊，高，嗯，右了对啊，啊，迄个八字嘛，那个设起来，哦，安尼一组就好啊。它是装袋子哦，那爽快不又造出来了，这样就完成了啦，反正哦，就简单的了。